长来到记者会的时候，他临时说他想要发言，那我们邀请张先生，请他简短跟我们说一下。各位媒体，大家好，我是铁道文化协会的会员。那就是关于政府一直不断的在开辟道路，这个问题点来了。政府一直不断的在鼓励民众搭乘大众运输工具，但是却一直狂开辟道路，一直在开辟道路，而且你道路一直开下去，是否已经是等于在等那个鼓励民众搭使用私人运具，而不是真的去让民众去愿意去搭乘大众运输工具？因为如果你道路越开越多，它的方便性当然就越高，可是问题是你要如何去让人家去搭乘大众运输工具呢？是否应该是不是只有开辟道路才能解决这个方法？你开辟道路是否已经排挤到捷运的发展，还是公车的发展等等的？对，是我大概就是这样子来做说明。好，谢谢张先生，我也很赞同你的说法，因为我们现在。